非有消息，空客公司的001号 A380 样机近期又开始进行飞行试验，引发了关于重启 A380 生产的猜测。在当前国际关系和行业背景下， A380 真的会重启生产吗？现代化客机研制时，除静态样机之外，一般会制造1到6架飞行样机，承担不同的试验任务。样机越多，试验项目完成的越早，研制工作就越快。波音和空客因为技术成熟，管理经验丰富，3到6号样机承担的试验通常不破坏结构，事后可以做成成品出售。咱们之前专门介绍过一期，有兴趣的朋友们可以往前翻翻。但是1号、2号样机往往千疮百孔，无法出售，只能留作试验用机。空客 A380 的生产早已停止，他现在手上拥有001、002和004号 A380 样机，几年来一直趴在地上。但是3月14日，有人发现001号样机重新上天，这架样机至今仍在使用 F-WWOW 的测试编号。当天上午10点10分，它从图卢兹工厂起飞，飞行了3小时17分钟。那么这是不是意味着 A380 有可能重启生产呢？ A380 重启生产有3个重要推手，一是疫情后民航业反弹强劲，有些航空公司仍然青睐这种双层客机，比如阿联酋航空喜欢大飞机，如果不停产的话，它肯定会继续订购。第二个推手是欧洲日益拥挤的机场和航班时刻，欧洲很多枢纽机场不再扩建，最著名的有伦敦的希斯罗、阿姆斯特丹、巴黎戴高乐和法兰克福等。这些机场的时刻槽现在越来越宝贵，因为在希斯罗机场拿不到时刻槽，阿联酋有些 A380 已经遗失盖特威克了。如果时刻槽无法增加，那么就只有增加飞机体积，谁换大飞机，谁拉人多，谁就多赚钱。第3个推手是国际油价。在特朗普2次上台搅和国际秩序之前，沙特已经放弃油价控制，也就是传说中的掀桌子了。现在沙特疯狂开采石油，但是包括美国在内各国经济都在逐步放缓，有些人认为油价可能再次回到50美元时代。A380 最大的缺点就是费油，如果油价前景看低， A380 重新受到欢迎的可能性就会增大。当然油价只是一个方面，关于 A380 生产线能否重启，我们之前也讨论过，现在还是维持那个观点，即使以上3个推手存在， A380 仍然不太可能重启生产。这个道理非常简单，如果油价降低的话，虽然 A380 会节约燃油费用，但是 A350 和波音787会节省的更多。导致 A380 失败的重要原因并非是油耗，而是4发。多了2台发动机之后，不但油耗更高，维修保养的成本也加倍了。仅仅从这个角度出发， A380 就无法在成本优势上与新型的客机厮杀。随着 A350-1000 大量生产，成本降低，以及波音777-9等新型大飞机后续投入市场， A380 的优势会越来越小，并无重启生产的必要。但是 A380 的改进工作仍有必要，毕竟全球现在还有几百架在运营，这些改进工作有时需要飞行试验，只不过频次很低而已。空客说 A380 还会进行一系列的飞行测试，相信都是为了改进，而非生产重启。朋友们，你们觉得呢？本期咱们就聊到这里，下期见。